有关听经的问题，我现在正在扎三根，是以看老法师讲经为主，可能在今年末会完成。下一步，我准备遵照老法师的教诲，开始一门深入的学习。听经只听大经解，每一集重复听10遍，但大经解的分量很大。如果照此听下去，要听很长时间才能听完一遍，是否该这么做？我也听刘素云老师讲，他是听老法师曾经一次讲记，只有60集，很快就听完了，然后再重复。这个一门深入，常识熏修，怎么样具体做呢？你可以按照自己的条件灵活掌握。这是一个原则啊，一门深入是原则，具体落实要按照自己的这个条件和现在的因缘。如果能够听现在师父老人家讲大经解是最好的，毕竟老人家现在的境界要比过去要高，当然听得最新的最好。那么是不是你能够一集听10遍？就看你自己。那你听不了10遍呢？至少你要听一遍，从头到尾听一遍也好。分量是很大，大经解总共要听1200小时，听一遍也都相当不容易。有没有问题呢？其实没什么问题，你就听一遍。其实师父老人家讲的一些重要理念都是反反复复多次重复强调所以呢这个效果是跟刘思韵老师反复听一遍这个一个光碟听10遍是差不多的那你要觉得这样听起来不踏实，还有一种方法，就是你呢挑出一些重要的集数比如说讲到这个发大誓愿第6篇现在单一盒这个一套光盘流通，你可以专听那套光盘也行听这其中一部分一品经文第6品是无量寿经最重要的一品，你可以反复听，就按刘素云老师的那个做法一集听10遍所以方法可以灵活掌握看自己。那我现在的做法呢，我是跟着师父现场听，一天就听到4个小时了那再回头听也不容易，所以逼着自己呢在现场的时候全神贯注，漏掉了以后再补都困难那这是我的做法那当然不是每个人有我这种条件所以你有一套光盘在家里听也很好。